头顶不舒服，现在背的时候，尽量在水面上飞行，而且飞得比较安稳，水面上飞行的原因。焦点掉到水面上的话不会起火，还有个，飞得比较矮，一般来说也，避开了那个焦点，着落到那个，地平面上啊，所以呢现在，看到那个，飞行呢，现在的飞行已经做了很大的改变啊，基本上，每个飞点飞行的时候都很注意，不是像以前任意的飞。也不像那个以前任意的飞啊，这是一大改变啊！原来，外星来到地球也是适应的地球啊，也是适应的地球啊，慢慢，大家都在谋害当中啊，就像为了防止火灾，他们就，低空飞行，适应的地球上的状况啊。是这么一个状况还有个，今天，临拍的时候就发现说有那个飞碟突然会来到那个洛杉矶，因为那个我查了一下那个天气预报，今天白天是没有雨的。突然发现是，30分钟以后会有雨那天气预报上30分钟以后会有雨产生，也就是飞碟要来了飞碟要来的是个旋转引起的雨预告当中也是这个雨原来的预告当中天气预报当中是没有的而且呢上面显示13点概率产生雨的概率是100%。我在一个小时之前呢，查的时候还没有这个雨没有这个雨现在，突然你天气预报上看到有雨产生了13点，也就是半小时以后就会有雨产生有飞碟过来有飞碟过来这个也是吻合的从那个临拍之前的临拍是吻合的知道了好，再见再见